路错了大一点，我砍一颗，我要砍到下午了，你叫我清出一块那个吊挂场，没办法，所以我能认同你们的处理然后对，大概是如此。然后也就风险的考量，就是刚刚原成做的很好，就是晚上又要继续把它拖下来，因为你还有很多队友，然后用不到的教官就剩下变成对，这个晚上下来危险性太高了，等下又摔一个，不是受伤的人摔，而是健康的人摔，因为这个墨菲定律就是出事了就要全部让大家原地休息。对，那有没有其他教官想要说意见，或者听了评审讲完以后有什么看法？我反正想试一下跟教官讲就好。我现在以后你会变教官，我就直接讲。以后你们都会变，以后你们都在线上，好不好？没有分别。不过这个讲起来可能对他们那边他们在到时候教官比较不公平。你们也不用模仿的身份，我就比较凶一点，所以我就讲句话。其实以我的观点来看，今天这件事发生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摸黑。可是我们为什么要摸黑？这是没有意义的事情。因为从以前我在上这堂课的时候就强调，你这个训练的过程当中，第一个判读你摸黑来讲是没有任何意义，看不到任何东西的。你只是看是不是人在走而已，就没有任何意义。所以摸黑这件事，其实以这个事件来讲，我觉得第一件事。他摸黑本占了很大因素，其实这个动作应该很早就应该被制止，然后谁应该去制止？其实这个环节很多人都可以去制止，包含你们自己，可是你们可能不敢去做这么坏的事，只是说摸黑这件事其实是一个有很大的风险，大家不要把摸黑当做一个必然或什么事，因为也许你们学长姐他们在受训的过程、训练过程当中都会遇到摸黑。然后马上把这件事完成之后，他们觉得很光荣，甚至变成一种英雄的徽章一样。而我会老实讲，这是个非常差的观念。特别是在这种危险的地形里面，这种危险地形里面，你不是传统路，你前面你是遇到什么地形根本不知道。今天带一个简单的土让你走过去，你看不到前面的地形，你走进去之后，你可能会进退维谷，完全出不来卡在那边。所以你们在做这件事的时候，基本上是非常非常的注意。基本上应该是，其实在天黑之前，其实你们应该就停住了。老实讲，如果我讲我以带队人来讲，那个我该做停住这件事的时候，其实很多人都可以做。其实老实讲，你们辛苦，可是我是就坦白讲，可以制止这件事的人有3个人，其实在现场有3个人适合做这件事。第一个就是因为他是主课交班，他其实觉得有危险的时候，他应该当第一地方跟大家讲。就地答应，大家都学过嘛，临战这件事很简单。但其实你也可以做这件事，因为你毕竟是总教，你有权利去跟主课跟他沟通，就是说，我们这样做太危险了，我们要去阻止。再来，其实我们在本部的资深的教官，其实他可以去提醒你会做这件事。其实这件事其实大家都可以去做，甚至其实我们在场的任何一个教官，其实都可以通过无线电讲说。其实这个是有风险性的，我们就要去停止。可是可能大家因为训练的太精实了，太投入了，大家都一直想碰到一个本部，所以才发生这个危险。然后这是第一个，天黑之前没有停止，这是我第一个我觉得比较有问题。第二个有问题的是，出事的时候竟然让另外2队人继续走，这是我非常非常非常不能理解的事。那2队还好今天没出事，这2队学员另外再有人在出事的时候。你怎么跟后面的那个家长交代这件事？前面已经出事了，已经有危险性了，竟然带他们冲到晚上凌晨1点、10点，而且是要冲过溪谷，这点我实在是很难理解，说为什么没有人去制止这件事？真的，你本部有好吃好料没那么重要。其实你们没有上过我的课，我之前带他们去上课，我自己扎营，我都没有在跟你们出差，我都自己扎营，我都自己生营火，我都自己煮吃，只会去你本部打野食。我承认，我去吃宵夜，可是确实，我跟你们的课，我几乎都是自己搭，你自己搭帐篷，自己搭。为什么我会这样做？因为代表我不需要你本部，我需
随时就是有这个准备，所以你们不需要去一直想着要去赢本部，不要把它当做一个完成的徽章，这只是训练一个过程，它不是一个目的，不是没有走到它就代表没有完成，大家不要把这件事想那么重要，重要是你们在中医学了什么。在中医，你们跟前面白天有学到东西，后半段你们都是在一个危险的环境里面，又没学到任何东西，没有任何必要。就算以后你们在操课的过程当中，不只是操课，这帮人带队，其实紧急迫降这是在你们学里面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今天我今天带队遇到什么情况，我要做什么决定，我是不是应该停？这个才是你的本事。今天不是说我能走就拖着一个不能走，一直走，走到他出事，走到他出事这样。你不会比较舒服吗？然后你把它连夜走下来，你好像很容易缩嘴，可是风险是不大的。重点是你们要去试着衡量风险的。所以我觉得训练很精实，可是可能要考虑一下那个风险，而且在往上摸的过程当中，其实不应该再让你们打，应该教官自己去完成。已经那么大的风险，你还让学员在那边打，在那边耗时间，没有任何意义。而且，其实以你们判断位置，以你们天天判断位置，我跟你讲，以一个会看地图的人当场来讲，说你们根本都不可以走。在你们一早才从这边走到这边出事，你跟我讲说你要连夜走到这边，想太多了吧？随便看也要6个钟头，你花了10个钟头走到这边，你晚上走到那边不用花了10几个钟头，你走得到？怎么可能？光想也知道。就算你在这边这么近，8点你走到这边，你看你白天才走多远？你要走到那边，中间要过几个谷，发现多密。算也知道，那走过去风险多大？为什么？其实不只是教官你们自己其实你们在学习过程当中，你们自己要跟教官提出质疑这样做是不是有必要？真的是有必要，你们要去思考。而且你们最主要思考的是，今天是你们带队，你不要只考虑到自己能不能走得过，你要考虑到后面的人走不走得过。今天要是我绝对不会带你们走。我自己走得过，万一你们出事，是怪我，不是怪你们出事的人，好不好？真的今天一个出事的过程当中，最后指责人是谁？指责是带队的我，不是受伤的你。我能怪你说你路好要走，你走不好，你自己摔下去，你是笨蛋，你会这样去怪他吗？你一定会怪说，这个人怎么带，我们要带他摔下去。所以你们在带队的时候，你们要自己考虑到，你们不是对自己负责，你们还要帮后面的人负责，所以你的压力很大，你要搞清楚。所以能闪就闪，有风险的事就尽量少干，讲老实话。所以迫降不是丢脸的事，迫降是很需要勇气的，真的。我带他们上课的时候，我早期带他们上课的时候，我本来要到你们之前那个1210竹湖山下面的营地，天气不好，我大概走到800，我说今天不走了，紧急扎营，课隔天我再来补。我不知道是哪一届被我搭的，就随便拉你们紧急扎营，你不要走，我就直接做这个决定天天这样走没意义没有任何必要能停就停所以大家互相，有时候可能主课教官因为出事会忘记，其他教官其实有先见，最好是要互相提醒一下，这个是有风险的，是不是需要去做？其实这个整个处理过程当然后面大家很圆满处理好，可是其实前面我就觉得事先的预防比后面的你处理再更漂亮都还要更重要。你事先能够预防没有事的话，那都没有后面的事。当然你后面的处理能力也是一定要有，因为有时候白天走也是会掉，只是我们尽量在，而且白天真的掉的时候，讲老实话，别人最后在责备你的时候，你的压力比较小。因为说白天都这样子，大家都走过去了，可能就真的就是你失足走下去。可是晚上很难去跟他解释说，晚上然后看不到，为什么大家这样走？今天对大家都过，为什么他会掉下去？对，也是不小心，也不是是人家考虑到晚上为什么那样让他走。而且晚上真的，我们在观察所有地形地物的时候，晚上什么都看不到。也许他说他踩到一颗松动的石头，也许白天他看到一颗松动的石头，他会把它避掉。也许我不能说决定，也许我们这是结果论只是说也许白天，毕竟白天我们看的观察比较仔细，我们的反应也比较灵敏。再来走路走到越晚，体力越差，体力越差的结果就是越容易发生事情。讲老实话，所以整个来讲，我个人是真的非常不喜欢摸。就算我摸会比你们还强，可我还是不喜欢摸。我相信你们走摸的路没有几个比我长，走危险地形应该也没有几个比我长。
你们没有跟我走过，你们很多教官都跟我走过。我带他们训练走路，可能不见得比你们走还好。我这样冲下去啊，然后奇怪，有时候冲下来，你们还掉在上面掉17分钟。我们这路很好下，你在干嘛？我还这样看。对，可是我一到晚上，我一样是会。我甚至有带过捷训队，一样有营本部，我带了半时间到，扎营本部在抠，他加了4，这个队友是我主导，因为你们的安全是我主导在负责的，营本部怎么抠，我就说太危险了，不走，我明天早上再过去，然后没办法评分我说了算。我是这样的人啊，因为老实话，我就是凶啊，你要什么申诉，你家的事我不怕。对啊，因为可是那跟个性有关啊，所以我是跟大家强调一件事，迫降不是一件丢脸的事，迫降才是有勇气的事。好，真的，像是大家以后带队，或者是以后你有受训的过程当中，大家要考虑到风险的事。好，相对以后我们在有这个经验，因为之前其实有几次我们有摸黑，只是没有出事。所以大家有没有特别强调这一点？对，可是真的有出事有这个风险，其实真的，一出事，其实每个教官压力都很大。我相信我们主课教官和我们总教压力都很大，大家都不愿意发生。对，我相对其实我觉得这样对教官也是好，就让自己的风险小一点。因为他们讲的，你干嘛出来带队？所以出事真的啊，真的会啊。因为其实我后来有这个感觉，为什么？你们不知道我以前操课多严。我以前操课捷训测验的时候，我跟他们讲说，你们教3出去，你们会带换洗的衣物吗？不会吧？好，那你们换洗衣物拿掉，捷训测验走出去，当天下大雨，走完地全是湿的，差点失温，真的差点失温。我有没有吓到？我有吓到，我也想说，对啊，我模拟这个车妈操这么辛苦干嘛？最后出事是我倒霉。讲老实话，我们讲难听一点，出事一定是我倒霉啊。对，我是模拟一个最正常的状况没有错。你一般去爬吊山，身上会放一套备用衣服再走吗？很少吧，不会吧？所以我说，你们不会带对不对？让它掉走吗？我那天刚好天气不好，湿啊，有湿结论就怎么样？就很容易失温。它确实就有失温的出来。后来是在旁边生活，然后又找同学去利用人体去那个。经过那次受训之后，奇怪了，我这个教官我这么矜持干嘛？对啊，对我来讲，讲老实话，我今天讲坦白一点，我今天做那么矜持，都真的。对，我训练个好舵手，我万一那个水手在上面出事的话，靠这个转盘直接去被剁头。所以其实我们自己当教官本身讲老实话，我们自己当教官，然后以后你们当教官、当校长都一样，你们要考量到自己的风险，风险性太大的事，你们要自己去衡量一下，不要衡量一下，不要太那个。再就是说，真的自己要去思考一下，有要去思考一下。好，这不只是你们，其实我们所有教官都是一样。都要去思考一下，说，这种有风险的事，我们是不是应该去避免？然后有时候我们真的就要检讨一下。好，还有你们这个地形其实确实是有比较难一点，对啊，所以你们算不容易。其实最简单的是第1组和第5组，没有事啊。第5组不，好，第一组我不知道第1组为什么我们捷运速度那么慢，我是有点那个啦，就是只要第1组点的话，第1组点基本上算好。最难走的其实的话是第3组和第4组。第3组、第4组是我非常难走，讲老实话。那第3组、第4组，我想说，我这个冲过去真的是没冲过去，这个翻山越岭，我只能这样讲，真的不容易啊。对啊，不过而且加上因为受到那个大雨的破坏，有蛮多工大地的，所以你们真的是辛苦。对啊，我也是真的要辛苦你们那些教官了，这也要佩服你们，可以做到一点。要是我可能已经翻脸。真的，算大家有提，我想摸黑只有训练大的东西啊，训练大各位的意志力，各位意志力我相信都是足够的，这是很好的，对不对？然后训练大家脾气都不错，我跟教官翻，跟我的话，我可能跟教官翻，教官说你怎样抓的，我才不怕你啊，身高都先对啊，反正教官去学翻。没有，要是我是学，我可能哇，教官这个真的不会倒嘛，我帮你打好不好？那太痛。这堂课带教官走。上课真的，我教官这个路不好，我来打好不好？对啊，题外话，就是说，真的风险大家注意一下，然后这是真的就比较不幸就刚好有同学受伤，我相对就以后大家安全方面要小心一点，不管什么课，也不是这个课而已，所有的课都是一样。
像安全课啊什么，所以想一想，我就说拍你们比较可怕吗？然后要绳子吊着，再怎么吊就吊在绳子上，我上班的这个压力比这个小多了。好，还是要谢谢你们教官，谢谢你们教官。好。其他宝贵意见的同学自己有没有？我觉得那天怎么样做还可以更怎么样的？有没有？说一说。如果不好意思说，我们可以先比一下。不会啊，你就很快啊，你再过2个月你就要上线，然后要跟着走一当一面，当一面的感觉不一样了，当一面感觉不一样。那天我是刚好都看到这两起新闻，它两起呢，我觉得共同点都是它那个地点都是在岩壁下，它那个岩壁下面它附近的植地。那我觉得我们上课的时候应该教官可以跟我们讲说那个危险地形，还有怎么样去教授，因为我们那时候用北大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有点就是不知道要防晒。那关于刚刚志兴讲的那些，其实第一点是要不要摸黑这一段，其实我们教官在之前讨论就有讨论过说，是不是在3点的时候就要设段。那相信你们在上个礼拜如果回想上个礼拜我讲的话，我有说过就是摸黑在你们这堂课里面是没有意义的，因为在摸黑的时候，你的学生还有以目前各位刚初学的预判的这个能力来看的话，确实是发挥不了的空间。那以过去的经验也确实，在摸黑的时候，通常是教官会在前面带。那因为我们跟教官里面我们讨论过，我们也承认我们轻忽的是因为这一块地我们用过2、3次，那这一次参与课程的教官也有很多是有走过这一块地，但路径不尽相同，即使是像我之前带旅行的车从在第2组上去，可是那个路径不见得是每次的，因为就算我想要走一样的，学员也会把我带到不一样的地方去，所以只能说就这一块地我们以前有走过，认为说以前的学长姐也是这样摸黑上的，那甚至不止这一堂课而且跟后面各堂课多多少少都有摸黑的时间，所以我们认为说还是可以。那这个就是我们的期望，而且在各位走到现地之后，又碰过风筛的水机体之后，地形跟火车跟超过，所以就这一段我们确实是比较没有注意。那另外就第2点，事故发生之后，为什么还会让其他2队队友继续行走？那当下我也有考虑过说是加，那因为我有跟2队的教官询问过说目前队友的状况，都说精神饱满，然后非常嗨，我就觉得错误的讯息可能也会导致我做错误的判断。那所以在那个当下觉得哇，这2队还这么嗨，那这一口已经开始做比较适当的处置的时候，而且最后听到说人是安全的，而且开始造成遗体做迫降，那个时候心才放下。那而且后来在第5组他回到营本部之后，那10点回到营本部之后没多久，第4组，那本来也是准备要迫降，后来小修教官就很帮忙他，就过去冲出去，那冲出去的话，那应该是会很快就会扩散。所以我们在营本部也是在等到确定大概出去40分钟之后，听到那个回应说已经接触到，那预估就大概1个多小时，或者是1个半小时就好了，所以就这样子让他们去走。那这大概是这2个点。那所以摸黑这一块，其实我真的是在上个礼拜，我们就真的是有在讨论说不要。那因为我自己有讨论过，那评估是还可以，所以确实是我们自己期望的，这一点是我们。那
那有关风险评估这一段哦，其实需要再做这一段。不管我相信，不管是同学或者是教官自己，都从场份里面获取到很多宝贵的经验。那我想这也是这一期跟学长姐最大不同，破了很多记录，摸最晚的记录，然后发生最惊险的经验。那而且教官随队的这些教官，我想相信他们获得的经验，这一次没有进来这些教官会得到更多。虽然很多教官他们是在旁边因为过去我们学会在带队也有过几次比较特殊的经验。那因为我当场都是在山上，那这一次刚好是担任总教，然后又在现场看到这么多事情，跟过去听到之前的检讨会来比的话，我觉得根本就不用开检讨会，我就也知道很多，而且就完全烙印在我的心里面。那像刚刚资深教官讲的那些，其实我都已经琢磨过了，大概就是我这一次4天下来很重要的事情，他都有讲到。那其实是我本来不想讲出来，是教官自己讨论。那我很感谢资深教官，他就是直接讲出来，因为他就是很个性的人，那他也帮助我们去做更正确的上。那这是我对这次事件的理解。那后面的时间就交给还有吗？没有了。好，虽然我没有参与各位的详细，转述一下，听说当天晚上教官有几位是没有准备自习的伙食，有这回事吗？就是自己的伙食，当天晚上有教官没有吗？是没吃到饭不行。不是他自己没有带，他以为他会到一本部，所以他自己没有带食物，所以他跟学员去分享。就像是说你们本来说学员要帮教官准备，对啊。然后但是因为营务组已经有了，所以就说不用准备教官了。教官就会只有自己身上的行动，对啊，自己都还是会有带的。没有，后来我们还是米还是没有抽掉啊，我们还是有准备啊。所以这就比较好，那再来就是希望之后啊，因为你们也自己体会到6期，那因为可能7期，那之后我希望你们明年如果要带你的学弟妹，也不要用你的风光伟业造就你的学弟妹莫名的压力，因为陈伟有说他就是听到前几期多晚多早或是多厉害，那他有莫名的压力，他觉得这是。我们很常听到。所以呢，我希望你们之后也不要再继续说，你们有多强、有多厉害之类，就是莫名的压力。我想这以后尽量避免，因为这每个人就是每个时期、每个教官、每个主教都不一样，对不对？那像刚刚那是自信教官，他就刚刚讲，他就只叫我们迫降，我就迫降，所以我们是运气好，那你们可能运气差了一点。好，像我就不会讲了，我们怎么样？对啊，没意义啊。对啊，我们印象中去年在摸这堂课的时候，有摸到很晚，一路平安，好险。不然我记得好几组是去年，就我摸2次，超晚，有点多而已。有点多嘛。那时候我就觉得超晚，摸确实是很可怕的。好，喘个3分钟吧，5分钟。